天教大家做美味的番薯焖鸡，准备食材如下：首先准备菜园鸡半只切中块，接下来腌制切好的菜园鸡，加入蚝油1汤匙，绍兴酒1汤匙，糖1汤匙，胡椒粉少许，酱油1汤匙，搅拌均匀。薯粉1汤匙，将腌制好的鸡块煎至金黄色备用。锅中加入油少许，将橙番薯1粒、紫番薯1粒下锅煎，加入姜片少许，再加入蒜粒5瓣、小葱头5粒、青葱段2颗，再加入鸡块，翻炒一下，加入鲍鱼汁1汤匙或蚝油也可以，水少许，糖1茶匙，酱油1汤匙，胡椒粉少许，重火焖8分钟，再加入黑酱油少许，大火收汁。最后再加入青葱，香喷喷的番薯焖鸡就这样完成了。关注我，小千妈咪健康站。